Excuse-moi, est-ce que je pourrais avoir un autre verre?不好意思，我最近这几年全部都在欧洲，国内的娱乐情况我不是很了解。哎，你是不是最近刚出道的？你是唱歌的还是拍电影的？你说出门走到哪都有狗仔对你们夸夸夸一顿乱拍，隔天就上头条。我肯定也找保镖。哎，你说这帮狗仔，你说这帮是不是闲的呀？你说。 合个影呗，虽然我现在不知道你是谁，但是我可以留个纪念。等我以后知道是谁了，我就告诉别人，我也先跟你坐同一班飞机。快点，快点，帮我签个名呗。 谢谢。